37岁大将中独居的快乐有谁懂？大家早上好呀！美好的一天从睡到自然醒开始。总有人说我这个房间这么大的玻璃，夏天不知道有多热。我说宝贝呀，热不热跟玻璃有什么关系？那不是应该跟空调有关系吗？窗外已经开启了高温蒸煮模式，先来吃早餐吧。虽然这个点儿也不早了，但这是我一天中最早的一餐，也叫早餐。我这个人呀，一日3餐没有一顿是落下的，只能多不能少。小狗每餐也是很认真的坐等开饭。今日气温41度，就这喝西北风都烫嘴的天气，马不出棚牛不耕地，是什么样的牛马还在努力？反正我是不出去，我要在家躺平，空调24小时给我开着，温度调到27度，再来把我的沙发床打开。当初买这个沙发就是看中这个功能，真的好适合我这种喜欢宅家躺平的人。展开之后比我的床都大。独居的好处就是想干什么就干什么，不需要妥协，也不需要解释，拥有对生活的绝对掌控权。手机刷累了之后，就可以假模假式的看看书。我看书呀，只有一个目的，那就是催眠。这个比什么都管用，书越难，睡得越香。不信你也试试。宅下超爽体验还有一个版本，那就是微醺。这是我去年亲手泡的杨梅酒，整整过了1年时间，味道更加醇厚了。少来一点，多了那就不叫微醺了。就这样直接喝的话，还是有点太浓烈。兑点饮料吧，今天兑的是茉莉蜜茶，这个味道一下就对了，有淡淡的茉莉花香，入口更香甜。微醺的标配当然是追剧。你以为我会这样一躺就一天吗？那也太没意思了。还有一个更爽的方式，那就是做甜品。今天做一个超简单的芝士蛋糕。如果这你都学不会，那我只能说你就是享福的命，只适合吃现成的。一块软化好的奶酪，加入白糖，用刮刀搅拌顺滑即可。加入180克酸奶，这里也可以用奶油替换。这个是10颗吉利丁片，用水泡软。这是80克的纯牛奶，放入微波炉加热至60度左右。泡软之后的吉利丁放入刚热好的牛奶中，搅拌至它全部融化。再把融化好的牛奶倒在一起，搅成这种酸奶状就好了。倒入模具中。今天我做2个口味的，一盒加入柠檬汁和柠檬提蟹，搅和均匀；另一盒加入蓝莓果酱。你喜欢什么味道就加什么味道，方法都一样。搅和均匀之后，就可以把它们打入冷宫。再来准备一点水果做装饰用。今天我用蓝莓和青提。这次的蓝莓在买之前没有看大小，这个也太小克了吧。青提比较大，切成2半。冷藏好之后就可以脱模装饰了，这个就更没有标准。如果很懒，不装饰也是可以的。我呢就喜欢把水果放得满满当当的，至于美不美那都不重要，毕竟又不是给别人吃的。怎么样？这个是青提柠檬味的，这个是蓝莓味的，我觉得还是蛮漂亮的，迫不及待想尝上一口。我只能说这个味道真的绝了。蓝莓味的一口爆浆，甜而不腻；青提柠檬是酸酸甜甜的口感，味道很清新。这个味道只有在那种很好的甜品店里面才能吃到，配上这一桌，宅家的舒适感才能拉满。我家小馋狗真的是啥都想吃，又要开始流口水了，不停地舔嘴巴，这一刻就是幸福的具象化吧。好了，今天的福先讲到这儿，我们下期见。